七彩的贝壳有着神秘的光芒。今天艾米要教大家画出这样的贝壳哦，先准备好这些工具吧。完成白色打底，用小笔沾取黑色彩绘胶，定出最低和最高点后，画出一个水滴形，接着往两侧延伸着画出交叠在一起的水滴形，注意最低点要交汇在一起哦，这样贝壳的轮廓就出来了，稍作修饰。找灯，用小笔沾取黄色琉璃胶为贝壳的最上端上色，接着依次往下涂抹橙色、玫红色、紫色琉璃胶，要把颜色过渡的地方晕染开哦。找灯，要重复上色呢。找灯，用小笔沾取宝石胶，堆到中间的贝壳上，再慢慢向下拉出形状。找灯，再堆一层，注意不要让胶体流出黑色的边线哦。找灯，旁边的也是一样的，注意每拉出一次形状就要照干一次哟，不然胶体有可能会互相融合，那样就会改变贝壳的形状啦。接着在贝壳下方以及甲面后端的边缘涂抹上宝石胶，并把珍珠和钻石粘上。找灯，最后刷上封层就完成啦。美丽的贝壳闪耀着梦幻般的光芒，喜欢这款教程的你快动手做吧，商品链接在教程的最底部哦，做好之后记得在评论里分享给艾米看啦。